叮当这天在台湾出席一个品牌活动，成功瘦身的他以性感的露背上衣加短裙造型出现，让人眼前一亮。叮当也很乐意跟大家分享他的减肥心得，他说会继续努力健身，还跟大家分享了他的最新目标呢。最近的目标就是希望可以自己的臀自己的那个臀部可以再练，屁股再练翘一点。对，因为最近因为女生都很在意翘臀啊，但是每天晚上睡觉前就是至少10到20个，如果只是针对是健身的话，如果是一个小时的运动，大概可能有20-30分钟的时间都在做，比如说深蹲或者是在做臀部就大腿应该是膝盖以上的训练。出道10年，叮当不但形象上有所改变，连工作也想有所改变。作为歌手的叮当说想尝试演戏，希望可以参与制作电影跟舞台剧呢。已经在筹，已经应该算是已经在计划中了。计划中应该明年会有音乐剧、舞台剧的部分的诠释跟表演。那我们自己蛮期待的。那除了唱以外，我想最重要的去磨练自己的就是演。我希望可以能够就是自己真的很好的去演入那个角色，投入那个角色，用那个角色，然后用演而唱，对，去表展现出来，会让大家看到一个完全不一样的叮当。看来叮当真的很想转型做演员，那不知道他又想演什么样的角色呢？最想演的角色应该就是我刚刚讲，就是莫文蔚在《食神》里面那样的那种丑丑的，但那个是真的很需要，就是放下那个包袱，对，就不用去想太多。因为如果我想要去演一些自己没有尝试过的，想要让大家看到我比较不一样的那一面。我是还蛮期待，也很感兴趣，然后也还蛮想的，很想的那个欲望还蛮强的。大家有没有吸收到那个很想的那个那个感受的？鬼片什么都 OK。鬼片啊，鬼片，没有想过，但是好像还蛮不错的那个 idea， 可以尝试看看。对，想要走血腥的路线。啊，还蛮想的，走血腥路线，还蛮想的哦。特别想跟哪个演员合作？每个演员我觉得只要会演爱演在舞台上厉害的，我觉得都很想要去跟他们一起合作。除了想参与戏剧演出之外，叮当最近还为一档新马地区的音乐真人秀担任导师，不知道他对参赛者的要求会不会很高呢？导师的风格应该是柔中带刚就是表面上都是很慈善的，很慈那个慈言善目这样，然后对那个学员，然后就说啊，都来我的队吧。然后真的在练习他们的时候，那个眼神就在那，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对自己有要求，就是还是会有鞭策啦。